我也唱过那种像 Bee Gees 的那种假音，我们也唱过。嗯，哦 ，Bee Gees 那个就是那种那叫做小嗓子。可是后来因为唱了摇滚之后呢，就没有办法去，就你一定要选择。宪哥就唱了这个，就是这种小嗓，很小嗓，而且他唱完以后哦，那个菊花会变紧呢。哦，要不要拿这个帮你通一下？啊，不用不用不用。